我们在开巴斯两本的时候，通常会有一个医师主演，就是他是因为什么病，然后产生什么样的状态，他需要一个全人24小时专人照顾。嗯，有一家属因为中风住院，他希望赶快拿到这个巴斯两本，然后去申请外劳。过了一两个月之后，他可以行动自如这样子，牵着外劳，外劳牵着他，这一定会出事情嘛？不用医疗专业你就看得出来这个是不对的，那就会有一些后续的纠纷产生。所以你就是全台医院跑，看哪一家医院给你低，三年需要再 renew 一次。大家好，我是简大为律师。大家好，我是宇堂律师。欢迎收看是在 Hello。刚刚医生有讲到了，其实有一些中介好像这个水蛮深的，他会讲说找熟悉的医生。那是不是有一些就是特别在帮人家开巴斯量表，有像类似这种情况？这个在业界应该大家都知道，某一个医生开的比较多。我确实有听过，在某些比较小型的医院，也许有特定某一个医生，他一年可以开出上百张的巴斯量表。就等于说那个个案数跟你实际照护的病人的需求数其实是对不起来的，那已经变专业在开了，已经变专业户，可能就是来看你这一次开是不是？对，专门来你门诊就是为了开这个诊断书，他之前过去没有任何就医的记录，那他确实就很轻易可以拿到这个诊断书。这个在法律上会不会有问题啊？我必须说啦，巴斯量表是一个非常吃医师专业，而且也有包含一些主观判断的成分在里面的一种诊断书，所以除非警察这边可以抓到很明确医师你没看这个人却开，就这种这么极端的证据才会定罪。因为我们之前遇过一个案件是这样子，有一个中介他就是专门帮你开巴士量表的。对，因为有些人就是真的不符合资格嘛，可是他又想要拿康温资格怎么办？没关系，付钱也可以，这个中介他来想办法。他怎么做呢？来，他一开始的时候就真的带那个病人去给医生看，然后就我就教你那个手就这样抬不起来，他有教学，对，有教学。结果医生不是笨蛋，当然不给他，那他就只好另寻他法。他说好，那你这样好，你去更新健保卡。你把你健保卡的照片给换掉，换了一个比较大众点或模糊一点的照片，他在找一个顶替的病人，就是真的很严重的病人，然后假装是这个本人去看医生。哇，那这个完全犯法吧？这完全犯法。然后呢，医生就看对哦，健保卡有点像，有点不像。他说没有啦，胖了。好，医生就给他诊断下去，而且那个顶替的病人他是真的有残疾的。医生就是一误以为这个病人就是健保卡上的那个人，就开了一张巴士疗养给他，他就拿回去开开心心申请了看护了。那为什么这件事会比较康？原因就是因为他太多张了，他已经重复了100多次才被抓到。那时候检察官他是有去起诉这个中介，也有起诉那个委托者，但他有去侦查医生哦。那最后医生呢，他是没有无罪的，也就不起诉。原因很简单，看那个健保卡，检察官也认不了，真的就是有点像，有点像，而且又没有任何证据。虽然说这个医生开了很多张，也没有证据可以显示他跟这个中介之间或跟患者之间有任何的合谋或对价关系。所以最后就是对于这个医生做不起诉。所以这是我为什么讲这个医生他有对于诊断书有绝对的决定权，他有很多主观判断在里面。除非可以明确抓到医生没看就开这种很极端的状况之下，否则医生大多都不会因此而涉刑责。但医生是不是也很为难啊？而且其实我们现在很多健保卡都是国中、高中，我的这么幼稚园，我幼稚园，对，所以其实你根本就看不出来那到底发生什么事。我们没有规定说定期要换照片，没有啊。其实我觉得只要有需求，就会这种服务产生，这就变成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恶性循环了嘛。刚刚医师讲到专门去帮你开诊断书的东西，其实叫做劳保黄牛或健保黄牛啦。他们的工作主要是什么呢？是帮你去跟医师沟通。大部分的菜鸟黄牛会出现在医院，对，他会发名片给你，对，然后在那边等医院人被推进来，有点无聊，他就把名片丢到你病床里面去。对，我不知道会这么直接啦，但他会至少会去跟你的家属沟通说，哎，你有没有需要去办劳保？他们其实工作业务蛮多，他真的会陪着你，他会陪着你回家，然后带着你的病人去看医师。为什么他要带？因为你不会讲，你不知道怎么跟医生说他的状况。有些牛比较好，好牛，他就会这个诚实告知；有些会有技巧性的坏牛，他会说假装我是他的姑妈之类的，然后他会有点像伪造他在家，他其实没照顾，可是却说了他在家里都需要别人辅助，来让医师开诊断书。那我之前遇过就是这样，有一个当事人，他一开始来找我的时候，他是车祸。他什么都拿不出来，那个诊断书开的也乱七八糟，只有宜休养几天而已，连专人开户都没有。那我就打得很痛苦啊。但突然诉讼到一半的时候，哎，画风一转，他的诊断书之漂亮，
休养时间、专人照顾时间、他的失能、工作能力减损，通通记载在上面，全部被满足了。牛牛，把对方打到爆，拿了大概400多万。然后我就说，那你不是应该很开心吗？他说不开心。我说为什么？他说他被拿了2/3走。他说啊，不然律师，你以为我的诊断书哪来的？他当然是找了劳保黄牛、所以我必须说啦，这个劳保黄牛呢，他有他的作用在，他也有他的专业度在。我不能否认，他们跟医生沟通的这个顺畅度，绝对比律师来得好，也绝对比你各位就是患者来得好。人家是专业的嘛，对，他们就天天在做这件事情，甚至有配合的医师，但是他们是要收费的。那这个收费你觉得值不值得，见仁见智。但回到重点，它到底合不合法？虽然政府劳保局跟健保局每天都在宣导说不要找这些黄牛，对，但是如果你不付这些费用，劳保黄牛去法院告你，法院还是会判说你要给他钱。所以是法院认证的产业，法院认证的产业，那政府只能尽量遏止说宣导不要这样做，但是法院认为他的工作是他有他的报酬性在，他还是得给钱的。如果有相关的规范再明确一点，去规范这些黄牛到底什么能做什么不能，那条界限画出来，我觉得其实是还不错，可以帮助一些家属的。没错，因为现在目前法院对于黄牛的看法，就把它当成律师来看，它就是一种委任，委任他，对，委任他做这件事。那当然，委任就要支付报酬，而且现在也没有明文禁止保险代理人，也就是黄牛。他费用有一个公定或是法院判定的标准？没有，你写多少就是多少，所以这都是可以去调的。大部分的黄牛收费会在1/2到1/4之间，超高。你是说最后你的取得理赔金额？理赔金额，比如说好，你达到失能了。200万强制险下来，他又抽了66万走，所以他会很认真在帮你写，因为这攸关到他能不能够拿到这些。他还会帮你去精品会上诉什么的，他都会。那如果我没有拿到呢？他们就收不了钱。哦，那算蛮良心的。他们签了契约的约定报酬，一定就是从你拿到金额去扣的，而且他们也有风险啊，因为他们这些保险费用一定是先入这些被害人的账 ，OK， 所以他们也有可能拿不到。很多黄牛也花很多时间再去跟家属诉讼，再跟家属诉讼。哇，那因为这次我们从10月15号开始，其实政府就有针对三类族群做放宽嘛，那可以不用到医院再开84量表，然后直接去申请这个看护。那这次修法到底修了什么？他放宽了三类人，那这三类人大多都是他们比较严重而永久失能的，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高龄者。这四类人呢，他在做他看护更新的时候，他并不需要重新做84量表的鉴定，那让他直接过了。这是第一个修法，因为刚刚讲嘛，既然他不用去 renew 他的84量表，代表说我们移工需求增加了，所以他有第二个放宽。他说啊，原本齁我们本国跟外国人的看护必须是1:1，对，就是一家照顾机构1:1，但现在我算法不一样了，我现在是本国的看护工加上本国的医疗人员加起来跟外籍看护1:1，这样子外籍人数就可以变多了，每一家照就可以有外籍人士进来，来舒缓那个看护工的这个压力在。那第三个放宽就是单纯针对外劳啦，因为他们觉得说这些外劳照顾久了，他们是非常有经验的，甚至比很多新手菜鸟的这医疗人员还厉害。我们如果让他回国也太可惜了吧，因为台湾其实说实在环境还是比他本国还好，就是就职环境，我们让他有机会可以升等为中阶劳工，意思就是说我们让他升级了，他有什么好处？升级不用缴就业稳定费，可以去衔接居留证。那如果你合法居留5年，那也有可能可以取得永居权，就给他更多的优惠，更多的利多，让他愿意留在台湾服务。否则，原本这种初阶的这个照顾工，他们必须动不动就回国，对，然后动不动缴一笔权利金，等于是被政府剥了一层皮，又被中介剥了一层皮。对，那这时候就是有点像是在谋求外籍人才了。那当然，这个会不会排挤到本国的这个看护工，就是一个未知数。毕竟本国看护工，就我们一般民众而言，它的成本确实是比较高，而且他说这个开放之后可能会有将近60万人会受惠。那其实我观察到另外重点是，台湾失能的人只会越来越多，因为我们其实很快就是超高龄的社会。那失能的推估在2031年会达到120万。那你说这120万的人，他需要得到照顾的时候，你都是配一个外劳给他吗？这其实就是人力资源上会一个很大的一个考验。我如果真的有需要，我要怎么样能够真的拿到这个资源？还有什么其他方式？我们讨论这84量表，我最终目的就是希望有被照护需求可以得到很好的看护。那其实我刚才讲看护品质真的差很多，我真的有看过那种好的看护，他真的可以让把这个病人照顾得非常好，他吃了什么药，哪里面有什么伤口。那有些看护就是你去看整个被打开全部都是压创伤口，哦，没有办法翻身，对，连基本的翻身拍不了，他可能在旁边就滑手机视讯等等那一些。所以我觉得有时候不见得是说你取得这个84量表，然后请了一个外籍看护之后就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但是我相信大部分人在台湾人还是希望说我们的
家里私人的家人可以得到在家庭式的一种看护啦，大部分还是不希望把他送去机构，或者是送到一些安养的单位去，所以希望在家里顾。但在家里顾的话，我觉得可以用的是一个政府的长照资源，就是十年长照计划里面长照 2.0。其实这个计划的服务内容，现在有11项的服务，比如说你可能只是白天需要一个人来帮你做一个日间的照护，或者居家环境的整理，这种居服员。或者是这个老人要出门就医需要一个接送，还需要甚至有老人餐饮服务等等，或是只是日间的托照到一个日照机构去。其实这些资源政府目前都有在做，那你只要透过各县市的长照管理中心去提出申请，就可以获得不同程度的服务。而且这些服务其实他们认定上真的也不会太严苛，就算你没有符合这个外籍看护工的资格，但还是可以取得这些资源。对，因为要申请这些资源，其实像双北市都非常方便，可以打1966。但是如果你忘记的话，也可以打全民当家热线，他也会帮你转过去。对，那你只要提出了相关资源，他就可以依据你的资格啦。因为资源有限，所以不可能每个都服务。比如说你的失能没这么严重，他可能就只能给你那种喘息服务。对，或是你有送安养院，他有给你补助。对，那这个都有申请才有。那如果你在外县市的话，也可以去当地的卫福部或社会局，反正也是去市政府问就可以了。那这些东西就不用白不用了。我觉得这个长照如果能够把照护网建立起来，是大家都受益的。你们总有一天会老嘛，哪天可能我们也会需要。那不知道大家怎么想的呢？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哦。今天非常感谢两位的分享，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喜欢今天的内容吗？欢迎订阅节目频道，也别忘了按下方爱心，并分享给亲朋好友哦。世代好咯，每周二、四下午5点 Line Today 准时上线。